圣的菩提心，也就是可以说呢是这个获得到了菩提心界，也就是菩萨界。다 장담 디슈 차디 따뺀 마시 다 디링이 나 뺀 마시 되네 내가 야부지 레여 선매 장기장은 되네 가서 가와금 고 그랬어. 在受了菩提心戒之后呢，可以说呢，今天自己做了非常好的这个一件事情，然后呢，自己呢心中呢要这个升起欢喜之心。 다 디링이 나 되네 게 미세디 가서 제부 단단 가서 미세디 제반디 렘바디 고쳐성 성거. 那么想说，因为今天受了菩提心戒，所以呢，我这一生呢所得到的这个人生呢，可以说是这个有意义的。 다 디링이나 상제기 세모 차송 성거. 那么想说呢，今天呢自己呢已经成为就是佛的这个子女。 되네 제대 나로나스. 然后呢，跟着一起念诵。 땡두 다체 제부여 미시바 레버톱 대링 상제 릭수제 상제 세소 다주도 다 강사 먼저 탐지 상제기 세도 세모 차차와 인비본도 땅네 되네 Riki legal remember pena kaza lamgo jonghingi rigle cheba ina lamgo jogoro singjogi rigle cheba ina singjo jogoro tenaji tanganjo sangje gi rik je chaba yin bijum senji tanganjo sangje gi rik legal legin samgo gres. 那么，因为呢，已经是成为佛的这个子女，所以呢，要这个做佛的种性的事情。像说呢，这个过去的这个种性的话，你比如说呢，做鞋子的，那么这小孩子就是必须呢是做这个鞋子。那如果说是这个木匠的话呢，这小孩子也必须呢，就是跟着父亲一样，这个作为这个木匠。那么今天我们成为佛的子女，就成为佛的种性的话呢，我们就是要这个做这个佛种性的事情。 저는 샘전나 다 먼저 릭 레가트 가르레스나 샘전나 펜토야. 那么佛种性的事情是什么样的事情呢？就是要利益众生。 펜토스야 되지 제포바 강다 데데다 대양 디기다 디게데 무에서 가서 땅원에 펜토야 돼 샘전 탐지 상지가 살아 거야기 레가래야 돼. 所谓的利益有情众生呢，当然，比如说呢，这个供一杯茶呢，这个也是可以。但是呢，这个真正利益众生的事情的话呢，就是安置众生呢到达佛的这个果地。 然后呢，这个也跟着一起念诵。다니 다기 진내장 리당 튼비 레잠때 준매 준비 리그닐라 녀바르 민주 대다르차 다 잡자당 remember 장초기 샘담 슈차인 샘진 탐지기 역보 차인 那么再下来就是要这个广为宣传，说我已经呢这个受了这菩萨戒了，已经呢是成为所有一切众生的仆人了。 那么呢，没有比这个在更大的这个宣传了，可以说呢，这是这个最能够呢这个是夸耀的这个一个这个就是这个宣传。 等초직네 장담 슈디 사당 라마인 릭하시지 시다 가기 위해서래. 사당 라마인 릭하시지 시다 가기도 미기 장담 슈디. 那么就是这个一方面呢，就是这个我们受菩提心戒的话呢，有一些的这个飞天呢，他们是非常这个欢喜、非常高兴的。 我대인들가나 콘솔라야 랍네 다처럼서 가셔 아 생에 샘 정주초도 샘제 예선네. 这个你们呢，就是请你们呢这个升起欢喜之心，我呢已经呢就是升起了殊胜的菩提心了。然后跟着念诵。
다게 드링 다게 드링 쩌바 탐지지 쩌바 탐지지 쟁하른 조아 대시 니당네 바도 데라 전도 배신지 사당 사민 라소 가버지 다 장담 디슈스 비슈구들라 냠는 데부티 때는 장주기섬 공야데레스 在受完菩提心戒之后，这个实际的修持呢，就是要修菩提心。 근데 장주기섬 곰스디 오늘 전에 근접 장섬당 변담 장섬 곰스 다 곰당답 니요. 修菩提心的话呢，有这个两种方法，一个呢修世俗菩提心，一个是修生意菩提心。 근데 변담 장섬 곰스디 인주 가성다 지메답인도 나는 망부숭원하신 근데 저비타 탐제단 저기 사무동번이 대곰고야래. 那修生意菩提心呢，就像前几天呢我们这个所讲的《维摩诘经》里面的这个所说的，就是要修离一切事论，修空性。 다디디 하장 자침보다 띵사부 인도 차상 곰 마툽나양 달렌다 땡르 잠지체네 데네 장주 신동교라 데네 변담 장섬 깔마 찍지 곰게인스 那么因为这个是极为广大极为这个甚深的，我们要是呢没有办法全部这个修的话呢，那么因为呢就是一个要有一个非常好的这个缘起呢，那么我们呢就是在这个菩提树下，我们来这个修1分钟的这个就是生意菩提心。 다디 가르쳐 거래서나 나랑 다디 주부 당부 되는 야부야래. 那么这个到底要怎么做呢？就是我们的这个身体能够坐直的话，是这个最好是非常好的。 마치 년에 가르 장 강사 변담 장선 고문에 만들고 여와 말고 년에 가라. 那么当然呢，你就是这个躺着来修这个生意菩提心的话，也没有说是不行的。 이나양 녀대바당 쭈쭈대바니 다당한줄 내 당고발로 쭈쭈대나 때지 가서 곰용 책이 와랬어. 但是呢，就是躺着跟这个坐直着来修的话，来修生意菩提心的话呢，对这个初学者来讲的话呢，这坐直来这个修的话呢，会是这个更好的。 대인들가는 쭈쭈지대 야 수부 당부치네. 好，所以呢，请大家这个身体呢坐直。 근데 남도 삼로나 가리 남도 샤랑이나 딩어 셰스 제대랑데. 那么心中呢升起什么样的这个分别念的话呢，那么你只要这个知道就可以。 근데 뭐 셰스 되거나 근데 들려야 좋다 줘야 가야 매래. 那么在这个知道之后呢，就是没有任何的这个造作。 남도 야부지 샤나 뭐 셰스 제. 要是心中呢现起好的分别念的话，你也只要知道就行。 누구지 샤나 뭐 셰스 제. 那么要是现起不好的分别念的话，你也只要这个知道就这个方向。 단다이 삼로나 가리 예바디 뭐 셰스 제. 那么现在呢心中呢有什么样的这个分别念，你只要这个知道就好。 배나 장주 신동오라 말한서 남도 뱀마시 독자 지제요나야 따티 뱀마시 든지 독자 지제송 따티 제년기 말에 섬섬도 든지 그거 잡년기 말에스. 那这个要是呢，就是这个在菩提这个树下升起了不好的这个分别念，那么你想说，哎呀，这非常不好，绝对不可以呢，这个升起不好的分别念，你这个千万不要这么想。 야보지잖아요, 대장제. 那么升起好的分别念的话也是一样。 我听得见你真干嘛？几时就让呢？那么就像这样子，请大家呢，就是呢这个禅修1分钟。
我在第一天呢跟他们讲什么，他结婚吧，他传觉怎么记，而且广播音什么这个事的。修圣菩提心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想了这个空性，那么就是这样子，就这样就可以。但是像前两次开始什么当嘛是不是？他做不全部国民，查起全部国民，看的也没广播音是，但是他等于等的写上是等的什么的。那么这个不要想说呢，我今天的这个讲了这个就是这个大圆满、大爽应，或是这个轮业无别。上期小学图播给대비 number多个结果的是那样送要嘛的。这个释迦牟尼佛从来呢没有说呢要这个追索这个过去。马洪被那么多人数个是单的送要嘛的。也从来没有说呢要这个前引这个未来的念。今天대비那么多结嘛就马洪被那么多人嘛是是的南上可能昨天写下个都看的也没写下个都是没做个拉比都normal的。대비 남도 제 맞제 마음비 남도 뉴마수스 labdu lam상 미쪽 적신 시기도 자신 시기도 된데 lab기도 노르바레스 那么有人说呢就是这个说这个不要追索过去的念，不要前迎未来的念，那么就是在说这个大圆满，那么这个是错误的，这是错误的说法。我在这个呢跟他们讲什么都别忘了当的他跟着讲什么两年前意思那这以上来讲就是这个修胜利菩提心，再下来的话讲就是修世俗菩提心。因为他跟着讲什么的了，等呢就不当 members 你有的。世俗菩提心的话呢，有就是行菩提心跟愿菩提心两种。我在这里他的我们这个，等呢我做呢没那么多意思的。那这个的话呢，就是呢由这个维罗呢开始来这个念诵。